如果人生可以重来一次，你会选择改变哪些事情呢？大熊都是小学生了，可房间依然脏乱差。老妈气得直接断了今天的零食。为了一口口粮，蓝胖子也算拼了。可大熊却发现了一个老物件，看着大熊原地发呆，忙前忙后的蓝胖子直接气炸。但这个老物件却有着一段往事，大熊每每想起都会心口绞痛。每一段人生都会有一个重要的人，而这双鞋的主人是个叫小丽的外国人，曾住在大熊家隔壁，两人曾是最好的朋友。而小丽的脚上一直穿着一双红鞋，那时大熊自称爸爸，小丽自称妈妈，他们还有个女儿。这就是两人曾经拥有的那个夏天。小丽很善良，经常会把自己的零食省下来送给大熊。大熊虽然时常会受伤，但小丽一直都陪伴在大熊身旁。就是这样善良的女孩，给了大熊无与伦比的快乐童年。可惜人言可畏，跟小丽的两小无猜，在虎父口中却成了嘲笑大熊的筹码。仅仅是无中生有的造谣，就让大熊做了过分的事。小丽准备了丰盛的晚餐，迎接辛苦劳作而归的大熊。但面对虎父二人的教唆，即便原本善良的大熊也狠心下了手。这是小丽第一次伤心的哭泣，但大熊并未停手，他拿走了小丽的红鞋，狠心的跑了。无意间踩碎的花朵，或许代表着这份感情的结束。大熊虽因此成了虎父的朋友，可当夜深人静时，大熊的心中却唯有对小丽的愧疚。本以为会被小丽告密，可小丽选择了沉默。自从那之后，小丽就再没出过门。又是一周过去了，从妈妈口中得知小丽搬走的事实，大熊再也无法压抑心中的情绪，他在雨中奔向对方家中，可此时早已人去楼空。大熊终于哭了，终究要为自己的不成熟来买账。如果人生可以重来一次，大熊一定会归还鞋子，跟小丽正式道歉。虽然人生没有后悔药，不会重来，但蓝胖子有时光机，两人要回到小丽搬走的那天，改写那段悲伤的历史。又是那个熟悉的夏天，大熊再一次见到了小丽。此时的小丽正要搬走，可小丽心中依然忘不掉大熊。但大熊此时还在幼儿园，两人注定无缘。大熊迫切地想跟小丽道歉，可此时的大熊，小丽又怎会认得？为了可以让此情无憾，蓝胖子拿出时光包袱巾，要用它来造出当年的他。小丽还在想着曾经的美好，大熊就出现了。小丽并无怨恨，而是打开窗户，露出了九尾的笑容。青梅竹马，或许就是这样的感情。大熊拿出红鞋，终于可以弥补心中遗憾，亲手将鞋子归还给小丽，心中之结终于得以化解。大熊还从未来拿来点心，希望把自己最好的都送给小丽。看着九尾的面容，大熊终于还是没忍住。小丽还像从前一般，永远是守护大熊的女孩。这份童真的友情力量，瞬间治愈了大熊受伤的心。为了纪念这份珍贵的友情，小丽将自己最珍贵的都留给了大熊。人间没有不散的宴席，终究还是到了小丽离开的时刻。大熊挥舞着小手与小丽道别，车子开动，小丽泪眼婆娑，大熊拼命地挥舞着双手，终于改写了曾经的遗憾。而小丽的物品必定成为大熊的珍宝，但在老妈眼中，房间不仅没收拾，还又多了一堆破烂。那么小伙伴们有哪些珍贵的回忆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大熊想跟爸妈去点爱情经，差点害10年夫妻就地散伙。老妈难得拿出82年尘封的牛排，这香气成功召唤俩吃货。看着一整桌的美食，大熊都惊呆了，因为今天是个大日子，爸妈的结婚12年庆。蓝胖子正在道喜的时候，老爸回来了，看着老爸手握爱的玫瑰，老妈觉得不枉此生，这就是最简朴的爱。大熊难得吃一顿大餐，当然要吃着碗里的贯彻八卦魂。12年转眼即逝，可爸妈的爱情故事大熊却不知。大熊迫切地想跟爸妈去爱情经，老爸当然希望大熊早日脱单。可当老妈说出爱情就要男方主动时，老爸当场震惊了，因为是你这个大龄剩女着急嫁。老爸放下碗筷，当着俩孩子的面，宁可丢掉10年真爱，也要把男人的尊严挣回来。看着爸妈互不相让，还一言不合就要把结婚纪念日变成离婚纪念日，大熊慌了。可看着两人都一口咬定对方才是撒谎精，大熊也难断家务事。为了不让10年夫妻原地散伙，大熊两人问出了当年的时间、地点、人物，想要侦破这桩奇案。两人坐上时光机，向着真相进发，来到了12年前的陆木公园。这是一个求偶圣地，大熊只是膀胱一扫，就发现了貌美如花的老妈。为了展现大眼美女，老妈褪去了眼镜，但老爸犯了大忌，约会迟到整整1小时。老妈虽然气，可看到老爸的身影，还是换了副嘴脸。可老爸脑袋去根筋，就说是表不准才迟到。关键这表还是老妈送的定情信物。既然老爸一直犯忌，老妈也不再相信爱情。老爸这一追，差点成了狗子的磨牙棒。脱险后，老爸迈着小短腿一路寻爱。另一边的老妈因为没戴眼镜，半米开外皆是男友。等老爸赶到时，
就看到老妈已跟隔壁老王好上了。俗话说，生活要想过得去，头上必须有点绿。但老爸铁血真汉子，坚决不当接盘侠。直到隔壁老王开口说话，老妈才觉察出异样，拿出眼镜这一看，这张河马脸，意思我可看不上。这次轮到老妈追老爸了，大雄都看懵了。可当老妈找到老爸时，老爸正新人胜旧人，男人果然都是大猪蹄子。老妈决定不再相信爱情，可这妹子竟是老爸的亲妹妹，明明两人都深爱着对方，却因为误会渐行渐远。老爸喝着82年的咖啡，要当自由人。老妈虽失落，但还想相信爱情，本想再给对方一次机会，可出轨这事儿不能容忍。如果两人今天不求婚，世界上也就不会有大熊了。蓝胖子只好拿出模仿机器人，只要盯着老爸看3秒，就能变成老爸版的天线宝宝。老妈正伤心寂寞冷，老爸就出现了。看着老妈铁石心肠，大熊抢过麦克风就说起了情话：我在公交车上有过高压锅。其实正是这句话让老妈动了真情。蓝胖子决定见好就收，让老妈来广场花坛处集合，然后再盯着老妈看3秒。老爸正面就等到了老妈，老爸死要面子，可老妈一句爸爸，让老爸破防了。这车开的司机都刹不住，更不要说老爸能否扛住了。夕阳的广场喷泉处，两个相爱的人终于相见了。大雄两人大功告成，重返现代，可家中一片漆黑，难不成两人已去领离婚证了？大雄两人火急火燎冲出家门，却在田野中看到了老夫老妻。现在的生活是如此幸福，又何必纠结曾经的真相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小镇中出现了奇怪的男人，对着大熊妈就是拔刀霍霍，而后又举起拳头吓唬胖虎，甚至还霸占豪宅要收随从。是谁给他的勇气呢？看着时光电视上只因打扰了殿下的狩猎就被无情关押的狗血剧情，看得蓝胖子愤愤不平。只因无聊想用时光电视机打发时间，却遇到了这么气愤的事情，而且最后可能发展成人头不保。大雄瞪大小眼睛一想，这不是传说中的送人头吗？两人立马化身正义的使者，坐着时光机风风火火朝着过去进发。钻出时光机，大雄不停感慨古代人真有钱。可蓝胖子提醒他，找到监狱才是首要任务。两人分头行动，四处寻找。此时的殿下又因为饭菜像猪食难以下咽，决定出去遛个弯。蓝胖子还在担心自己被守卫发现，却见无脑的大雄已经上去问路了。守卫掏出尚方宝剑，就要把大雄劈2半。要不是蓝胖子，大雄就要变成大猪了。殿下还在不停吐槽手下的各种不好，就无意间走到了时光机前，好奇地探着小脑袋看啊看。一个失足掉到了时光机上，并启动了它，风风火火朝着未知世界进发。大雄两人终于找到了监狱，开锁小能手蓝胖子打开房门，救出了平民，还让他体验了一把飞的感觉，将其送回家。收到感谢后，两人朝着时光机飞去，可洞口却消失了。还好多拉美前来接回了大雄两人。此时的殿下来到了大雄家，对着正追剧的老妈就是一顿命令：女人赶紧做个满汉全席，否则让你体会100种死法。老妈的小暴脾气一下子就上来了，可敌不过殿下手中有把刀啊。谁知下一秒殿下就体会了电击治疗，殿下被电得不轻，又来到了路上收小弟。小夫还以为这是到了万圣节，一听小孩子不肯带自己回城堡，殿下立马举起了无力的小拳拳。三人只当他是个怪叔叔，转身离开。一天没吃饭了，殿下见到饭店就往里钻，张口就要最贵最好吃的。老板娘以为来了单大生意，做了个拉面还不忘加2蛋。殿下一口下肚，哎呀，味道好极了，分分钟吃光，还不忘表扬下味道真不错。一听说吃面还要付钱，殿下立马亮明身份，准备正面刚。你猜怎么着？被啪啪啪一顿拍。晚饭时，大雄从老妈那听说有个怪人白天在家里出现，确认了殿下来到了当下。而此时外面下起了倾盆大雨，殿下又盯上了一栋豪宅，破窗而入，就要收家主当随从。结果一阵地动天摇，殿下哭着跑了出来。曾经辉煌的殿下，此时像头丧家犬，只能躲在水泥管里。最终还是遇到了善良的男孩，邀请他来家中暂住。殿下激动的就要收男孩当侍卫，而后化身好奇宝宝，对未来科技充满了好奇。眼看到家了，可却是个小草屋。进了屋就开始吹嘘自己作为殿下的伟大，可当被问到丰功伟绩时，殿下却无言以对。此时男孩的老爸回来了，听说可以在这里留宿，殿下张口就要表扬。可现代人是不需要这些虚的东西的，直接让殿下用体力活来报恩。眼看到了午饭时间，
可这饭菜也太素了。但通过一天的劳动，即使再朴素的饭菜，在殿下眼中也是美味佳肴。此时的殿下应该能体会到劳动人民的不易了吧？回到过去的殿下果然变了，不仅为干农活的汉子送上了饭团，还亲力亲为当起了劳动力。小伙伴们觉得殿下这一趟未来之旅来得值得吗？